我们现在在奈洛比，奈洛比的话是肯亚的首都。然后我们接下来几天的话会去长颈鹿园区、犀牛园区跟黑猩猩园区。现在我们来这个地方是长颈鹿园区，可以近距离接触，然后喂它吃东西之类的。进去要过安检，在奈洛比我们的住的地方进去也要过安检，应该是因为市中心人很多，所以可能安全的系数比较高一点。Nothing. Thank you. 进去之前要洗手，就是因为我们待会会接触那个长颈鹿，所以手的部分要消毒，这是兽医基本常识。感觉那个是很强的清洁剂，有点色是不是？对，有点蛮色的。干净了吗？兴奋吗，各位观众？福利时间。这支影片的点阅率就靠现在。对。我们刚刚在聊，这就像一个动物园的感觉。哦，这什么？哇塞 ！The feed the 哦，哇 ridiculous. 蛮难，这是喂那个长颈鹿的，就是有一股草味。嗯，好啊，你吃。我不要吃，你吃，有点像兔子的饲料。然后好像有点牧草。刚刚我们在奈洛比的时候下大雨，然后现在那个整个天空就放晴，然后有一种湿湿，然后香香的感觉，有点想吃。哦，在那边，可是好远哦。哦，在那边，这边。好可爱，好近哦，这超贪吃的样子。给人家摸，他只要吃。对啊。但是它比较坏心，爱趁它吃的时候偷摸。这是大园区，然后有个步道，然后应该是整条步道都可以喂食。哦，没了吗 ？Oops， 到这边最后了。很不错，摸到长颈鹿的口水。我们喂完了，手黏黏的，好好玩哦！期待犀牛，期待犀牛。没有跟他舌吻到。你要跟他舌吻吗？对啊，这位大哥。对，你最近很缺是不是？缺到跟长颈鹿。他那个舌头应该可以让你就是吃得很饱哦。对，会。国内线的小飞机，我去讲的。我们现在在奈洛比的小机场，昨天看完长颈鹿之后，今天下午要去看黑猩猩跟白犀牛。但是在这之前呢，我们要从奈洛比飞到桑波鲁，所以我们要搭这个国内线的小飞机。我超怕的，这个国内线的小机场干净明亮，然后很小，我觉得应该走出去就可以搭这样。我现在很焦虑。好小一台，登机了。我刚刚以为这个飞机很小，但是我们这一台人还蛮多的诶，那里面可以装多少人？哦，里面好小哦。What's your last step doing? 哦，好小啊！好小的飞机哦，有幽闭恐惧症的人可能也不能上来。旁边就是螺旋桨。We have passengers to Masai Mara and passengers to Nairobi Wilson. Now you're stuck with me sir for quite some time, yeah? 这是我人生第一次搭这种就是没有自己座位的小飞机，坦白说非常非常的害怕。可以感觉到这个飞机比较轻，有点像玩具飞机的感觉，所以飞起来会有点晃动。这是还在看地图的意思吗？天啊！本来我真的超级纠结到底要不要搭，但是因为如果不搭的话，中间可能会多一段8小时的车程，所以最后还是咬着牙关搭下去。Suzanne, Timothy, and Mary, this is your stop. 然后下面有人要上来耶，神奇哦！这个飞机是完全没有厕所的，所以中间这一站我们还有一个朋友因为肚子不太舒服冲下去，然后在这个乘客上下机的过程当中赶快冲回来，还蛮惊险的。Yes, we have Mavis and then Mary. 还有一站，我要去这边。哦，还有一站。哦，在肯亚旅行，因为中间路途遥远，所以这种小飞机有点像是他们那边比较贵的巴士，算是省蛮多时间的。
我活着，我活着，我活着，活得真好。这里是我们在白犀牛保护园区里面住的旅馆，因为如果你要来看这个话，就一定要住这边。Sweetwater Serena Camp。白犀牛的话，应该是可以在车上，然后会给你一些类似吃的，然后喂给它这样子。他们这两个自己过世在这里旅馆的。你知道他们会用人工培育的方式在养殖新疆。 Yeah, there were 4 of them. Over the years, we lost both males. 这里的特色就是混血。我们要进园区之前会有一个这个白犀牛向导，所以就是会换人，还要来带我们。Jumbo， 我们是不能下车的，就只能在车上，然后这样子可能跟犀牛互动，因为这些犀牛可能比我们命还要贵。这是没有夸大的说法，可能比这一车的人命都还要贵，但这是夸大的说法。这犀牛时薪比你高。哦，对。See they are coming. They're coming. 好粗糙，好近，只有这个饲养员可以下去喂它。安静，奶奶，这边还有一只，这个脚好长。安静。Yeah,安静，the mother of不夸张的说，这是我们本次在肯亚动物大迁徙第一次跟野生动物进行接触，也是我第一次摸到犀牛。摸到那一瞬间，真的是百感交集的哭了，因为这些白犀牛它们是全世界仅剩的几只白犀牛，如果没有人为的干预，它们的命运应该就是走向灭绝。人类到底能不能跟大自然和平共存呢？我们到底是否还有机会弥补人类过去曾经犯下的过错？这些问题我现在真的没有答案，但这趟旅程能够让我们思考，或许就是一个很好的开始。这是我们就是游历以来最接近动物的一次，然后还是最珍贵的，都可以看到它皮肤的肌理，好像大象哦。这些还是可以喂食的，因为这个是黑犀牛，是比较不像那个白犀牛这么保育，然后就给你喂食的机会。我想吃，它会不会绑到这墙上？哇，好尖哦！ Now, the whole of it. The whole of it, yeah? Yes. Now, touch the whole. Yeah, look at the camera. Exactly. 看这一集，看这一集，这一集。 Yeah, look at the camera. Not small. 最后一站，我们来到了奥佩杰塔里面的黑猩猩保育园区，这也是之前真古德曾经待过研究的地方。 But I think she passed while she was having I think she was. 我可能一直没有看到它的脸，然后没有变成。 Nimesahau mahali alipo, lakini mwanzo 它好像在遮阳哎，真的。 So this guy is called Max. Max. The son. Yeah. Yeah, he's a bit blind. And one of his eyes not okay. He's a Max. OK。 You like 为什么要坐在这边？好像人哦。 on my side. 开始学我们跺脚。Max。 You have to be submissive. 这边真的好多猩猩、猴子们、灵长类。 You have to show them that the rest of the female they have to respect her. 啊，地位最高 So。we have so this boy who was born here 2019 is called Pasaka. Boy who is not around here. I'll just play. Yeah, just playing. Just playing. 屁孩耶！对，很屁。
超屁！真的在跟他玩呢。他真的很屁。来非洲看动物大迁徙，不只可以在野外看到，像是长颈鹿、白犀牛跟黑猩猩这些动物，在野外都比较难近距离接触观察。透过解说员的详细讲解，真的让我们对这些动物有更深的认识。如果你下次有机会来的话，也一定要来哦。今天就先这样啦，我们的旅程继续中，拜拜。